好，下面呢，我们来看第三节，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和修养。那在这一节里面呢，我们建议大家关注的呢，就是呢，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和修养它的内容和途径。咱们来看一下这一节它的知识体系，学习内容呢并不多，两个，对应的知识点呢有五个。对这五个知识点呢，那大纲的要求呢是不一样的。具体来看呢，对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内容和途径呢，大纲的要求是理解，同样的还包括呢基金职业道德修养它的途径，也就是说呢，怎么样去教育基金职业道德啊，还有呢，怎么样去培养自己的基金职业道德？那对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含义以及基金职业道德修养的含义呢，大纲呢倒是没有做这个要求，也就是说呢，我们了解即可。那我们首先呢来看第一个知识点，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含义。那对这个知识点呢，大纲呢是没做要求的。那我们这里呢，简单的了解就可以了。所谓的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呢，它本质上仍然是一个教育啊，跟我们平时所受的各种的专业教育呢，没有什么区别啊。教育呢，我们呢是一直都在接触的啊，从小学的时候，然后呢到中学、到高中、到大学，我们在接触各种各样的教育。那这里的教育呢？跟我们之前所说的教育呢，没有什么区别，只不过呢，就是教育的内容呢不一样啊。原来呢，我们接受的是一种知识的教育，那这里呢，教育的内容是基金职业道德，特别是呢，基金职业道德的这种规范。了解了这个之后呢，其实呢，这个概念我们已经理解了。我们来看一下它具体的表述以及呢可能的考点儿。基金这样一种职业道德教育呢，它首先属于职业道德教育。它呢是指通过呢受教育者自身以外的力量，对其呢进行职业行为规范、职业义务和责任等职业道德核心内容的这样一种教育活动。简单的说呢，它呢不是一种自学，而是呢通过呢外在的力量，然后呢给它呢施加相关的这样一种内容。所以说呢，就是这个内容就是呢职业道德啊。那职业道德教育它的目的呢，这个呢是需要大家呢稍微的去了解一下的啊，是通过呢外在教育帮助和引导呢，受教育者实现呢由被动到主动的这样一种自我教育。那这点呢，在考试的时候，有的时候呢，他会呢考到啊，所以说呢，提醒大家注意一下。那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呢同样是一种职业道德教育，只不过呢，这样一种职业道德教育呢，它呢打上了基金它的烙印，也就是说呢，跟基金呢是存在着密切的关系的。它呢是指根据基金行业工作的特点，然后呢有目的、有组织、有计划的对基金从业人员呢实行的啊这样一种职业道德的影响，目的呢是促使其形成的基金职业道德的品质，正确的履行基金职业道德义务的这种教育活动，是呢提高基金从业人员职业道德素养的基本手段。这个呢虽然我们标黄了，但是其实呢我们前面讲到了基金职业道德它的这样一种意义和作用啊，我们就可以掌握这个知识点。下面呢，第二个知识点是基金职业道德教育的内容了。那这个呢，大纲要求的就是理解了。既然是理解的话呢，那第一个我们要知道它是什么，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要了解它为什么是这样。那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主要目的，我们说呢，与职业道德教育它的目的一样，都是呢实现啊。就是说，从被动到主动这样一种过程，它呢是帮助和引导基金从业人员培养呢基金职业道德观念和遵守呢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也即呢通过一定的教育方式和方法呢，将基金的职业道德观念和规范呢灌输到基金从业人员的头脑中，使其呢知道、认同，并且呢自觉地去遵守基金职业道德规范。你看，它就是一个自觉遵守。自觉遵守的前提是你得知道，然后呢，你得认同。知道但是不认同，你也不会去遵守啊。这是呢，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目的。从这个目的里面，我们其实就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内容就是俩，一个呢是基金职业道德规范啊，另外一个呢是基金职业道德的观念，两个内容。这个呢也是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包含两个下面两个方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呢，就是说呢，培养基金职业道德它的观念。
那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呢，首先得是有这样一种观念的教育，也就是说呢，你大脑里面得有这样一种意识存在。如果呢，你就没有这样一个意识，觉得呢，这个呢是可有可无的，那你就不会去重视这样一个内容。讲的呢，就是这么一回事儿。那第二个呢，就是呢，灌输基金职业道德规范了。那基金职业道德规范呢，是我们前面第二节学习的内容。那通过第二节的学习呢，我们可以发现，这个基金职业道德规范呢，它本身啊，它呢是非常具体的。它对基金这样一种从业行为也好，对这个行业也好，它呢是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的，它不是可有可无的啊。所以说呢，这个呢，就是第二节呢，也是咱们这一章它的一个核心规范。也因此呢，成为咱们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一个主要的内容，就是说呢，让从业人员要去呢知道、了解，而且呢自觉的去遵守这样的道德规范，也就是说按照这个道德规范设定的行为模式去实施。那这个呢就是基金职业道德教育的第二个内容了啊。那它这里面呢讲的主要内容是啊，其实呢就是我们前面第二节讲的内容啊。基金职业道德规范教育的作用，它呢在于把基金职业道德规范灌输到基金从业人员的意识之中，引导呢基金从业人员能够呢依据具体的职业道德规范呢来去实现自我监督、自我评价和自我行为，强调的都是一个自觉啊。也就是说呢，从外在的强逼着你去这么做，到呢你自己的自觉的去遵守啊，自我监督、自我评价和自我行为调整啊，把握的这个它的特征就是从外在的，然后呢到自己的自觉。那这个里面呢，我们说很多东西我们其实都可以呢从这个角度就去呢把握相关的知识点啊，就不用去死记硬背了。第三个知识点呢，就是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它的途径了。那这个呢大纲呢也是呢理解啊，这里的虽然说是理解啊，但是理解起来其实并不难，可能呢需要大家呢更多的是记住啊，就是说呢基金职业道德教育的途径有哪些。也就是说在考试的时候呢，它有可能呢就是说呢四个选项出了三个正确的选项，然后呢随便呢再编一个选项，那这时候呢你要能判断出来哪个呢是它编出来的。当然也有可能呢就是说让你选出来啊，就是说呢属于正确的教育途径的，也就是说编三个是假的，然后呢让你选出来那个正确的，都有可能。因为它有五个啊，它非常非常容易呢就是说呢设置相关的考点。基金职业道德教育的途径呢有五种啊，一个呢就是岗前职业道德教育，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现在正在做的。就是说呢，为什么要有这个基金从业资格考试呢？那基金从业资格考试呢，就是说呢，这里面还设置了基金职业道德啊这么一章，要求我们大家呢必须得去了解基金职业道德啊，学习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这个就是一个岗前职业道德教育。岗位职业道德教育呢？这个呢很简单，就是说呢你呢已经到了这个工作岗位之后，单位呢在组织培训，然后呢让你啊就是说呢知道这个基金职业道德都有哪些，怎么去遵守。那第三是基金业协会的自律，第四呢是树立基金职业道德的典型，还有第五个呢是社会各界的这样一种持续监督。第四和第五呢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呢其实我们是常见到的。那需要我们注意的恰恰呢是第三个，就是呢基金业协会的自律的。因为呢它呢可以与我们之前讲到的啊，就是说第四章里面的监管里面的自律组织基金业协会的相关知识呢结合起来进行设置考点啊。好，我们来具体的看一下。那第一个呢就是岗前职业教育啊，这个呢顾名思义，也就是说呢你呢在就业上岗之前，然后呢接受的这样一种道德教育啊。那这个呢主要呢是通过呢基金从业资格考试和基金从业人员所在机构呢在他上岗前的这种岗前培训来去呢完成的。刚才我们已经说了，这个基金从业资格考试呢它其实呢就是一种道德的教育的啊，就属于岗前教育的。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一般在正式的上岗之前呢，单位啊都还会呢专门的去组织岗前的这种培训。这个岗前培训呢既包括呢业务能力的培训，单位纪律的培训，也包括呢这样一种基金职业道德教育的这样一种培训。基金职业道德教育呢它呢要完成三个目标啊，一个呢是说呢了解基金职业道德规范的主要内容，第二个呢就是说呢了解基金职业道德
他所面临的这样一种政治化成长。第二个呢，就是要了解呢基金职业所面临的一种道德的风险。那第三个呢，是培养你从业者他的这样一种基金的职业道德情感和观念。对，第一个，了解基金职业道德规范的主要内容，我们现在做的就是这样一个工作。我们呢，就是在为了准备基金从业资格考试，然后呢，我们学习了职业道德这样一章，不就是了解基金职业道德规范吗？第二个呢，是说呢，是你从业者呢了解基金职业所面临的道德风险。我们在前面讲到，为什么要设置托管人，为什么要去给他施加一定的监管，其实呢，讲的呢都是呢基金职业所面临的一种道德风险。也就是说呢，资产管理人受他人委托帮别人呢去管理财产，别人呢把巨额的财产交给了他，这个时候呢很难保障基金管理人他呢不会受到利益的诱惑携款潜逃。因为呢他挣一辈子的工资啊，比如说呢这个管理费收入的确是有一笔钱，而且这个钱呢不菲，但是呢相较于他管理的资产规模而言呢还是呢杯水车薪。那这个时候呢难免呢就说呢不会动一些歪心思啊，所以说呢这时候呢就会有一个道德风险。正是由于呢存在着道德风险，所以说呢要加强这样的管控，加强这样一种监管啊。咱们在后面的时候还会去学习基金机构它所面临的这种风险，其中呢就包含道德风险。那第三呢，就是说呢培养他的这样一种职业道德情感和观念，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做的这个内容，就是说呢基金职业道德的教育和基金职业道德的修养。第二个呢，就是岗位上的这样一种职业道德教育的，也就是说呢在就业上岗之后，然后呢通过对他进行业务能力和职业道德的一种继续的教育啊，每周或者说呢每个月定期的组织一些培训。那岗位教育呢主要呢是通过呢在职培训的方式来去呢完成的。第三个我们刚才说的是需要大家注意一下的，因为呢他讲的呢是基金业的协会，它呢是一种自律组织，所以说呢有可能跟前面学习的内容呢结合起来进行考察。那我们说了基金业协会呢，它呢是这个基金行业里面大家形成的一个自律的组织啊。既然是自律组织，也就是说呢这些规矩呢都是大家自个儿去制定的，也就是说呢基金业协会它呢是从行业的健康发展的角度呢来去呢实施或者说构成或者说呢设置相关的规则的。既然呢这是对大家都有好处的，而且呢规矩呢是自己是同意的，所以说呢自然要去遵守相关的这样一个规则了。那由于呢它呢是一个自律组织，所以说呢它更应该侧重于呢在职业道德的这样一种层面，对基金从业人员的职业活动呢进行一种监管。具体而言呢它的两个方面，这两个方面是需要大家呢去至少要了解，最好呢是能够掌握。一方面呢要制定完备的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制定完了之后呢还要敦促大家呢去学习和领会。另外一方面呢还应该呢建立必要的这样一种奖惩机制，只有呢有这种惩罚的这样机制，那这个时候呢才能够起到这样一种管理啊。如果呢只是呢宣传和督促大家去学习，没有对应的这样一种措施，那这个时候呢很难起到相应的管理的这样一种职能。有惩那也得有奖啊，也就是说呢奖惩相结合才能够呢起到比较科学的这样一种管理的手段，促进呢和保证基金职业道德它的实施。理解起来呢倒不难，需要大家呢不要呢就是说呢你要去了解，要知道考试的时候呢出了你要能够把它选出来。第四个呢就是树立基金职业道德的典型了，树典型这个呢是咱们生活里面经常见到的啊。如果呢要宣传一个行为的时候啊，促使呢大家呢都去这么做，那就树一个典型，正面的典型，然后呢促使人们呢在从事行为的时候呢拿自个儿的行为跟这个正面的典型的人物他的行为呢进行一个对比啊，你看人家是这么做的，那我是不是也要向他学习啊。这是呢咱们的生活里面常用的这种手段。那除了正面的典型之外呢还有呢反面的典型啊，也就是说呢树一个反面的典型，然后呢告诉你，你看如果你不这么做你呢就会遭受什么样什么样的不利的后果啊。这个呢理解起来呢不难，需要我们注意的是呢
就是这里的典型呢，它呢既包括正面典型，也包括呢反面典型啊。了解这个呢，基本上也就够了。第五个呢，就是说呢，社会各界呢要持续的监督。之所以如此呢，就是说呢，基金呢，它呢是一个面非常广的，它的这种监督呢，也是一个非常系统、非常复杂的这样一个过程，依靠某一个呢是很难完成的。那这里需要我们注意的是呢，就这里的社会各界，这个各界是谁呢？这里的社会各界呢，我们说呢，既包括呢社会的力量，也包括呢投资者，还有呢媒体。那社会啊这样一种力量呢，也就是说呢，它不光限于与基金有关的这些机构啊，这些媒体，这些行业的从业人员，它呢也包括那些呢跟这种基金没有关联的其他的社会人士啊，或者说社会力量，只要大家发现了问题，那都可以呢对它进行监督。那第二个呢是投资者，投资者呢作为基金职业道德监督的这样一种力量呢，应该说呢是很容易理解的，因为呢基金的这样一种行为规范呢是直接跟它的利益密切挂钩的，直接相关的，所以说呢它是最有动力来去呢监督基金管理人、基金托管人以及其他的市场主体，他们的行为是否符合法律法规，是否呢符合道德的规范。所以说这个动机呢是没得说的啊，不需要我们呢去做过多的解释。关键就在于呢，一定呢要给他相应的途径。我有这样一个想法，我有这样一个意愿，但是呢我没有途径，我没办法去参与到这样一个监督里面。这个时候呢就是这样一种监督沦为的空话。所以说这里呢我们说呢，投资者的监督强调的呢是给他一个通道，也就是说呢给他一个途径来去呢实施这个监督。那最后呢还有呢就是各种的新闻媒体网站了，我们说呢媒体被称为呢第三个政府，对吧？那它的力量呢应该说呢是非常强大的。通过呢媒体的报道，可以把一些潜在的问题，或者说呢监管部门没有发现的问题呢暴露出来，那这个时候呢会引起监管部门的关注，那监管部门呢就可以介入进行调查，进行监管。所以说呢新闻媒体它呢在这样一个监督里面呢起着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既是呢可以呢促进这样一种基金职业道德的宣传，另外一方面呢也可以呢形成舆论监督啊。下面呢我们来看下一个知识点。第四个知识点呢是基金职业道德修养的含义。那对这个知识点呢大纲呢是没做要求的，那我们简单的了解一下。它的含义其实呢就是说什么是基金职业道德修养。那这里的重点呢就在于修养的词啊，前面的基金职业道德啊都是呢对它的进行一个限定和修饰。那什么是修养啊？修养这个词呢我们在生活里面呢其实呢也是经常会接触到的啊，或者说呢我们呢也会有一个意识，只不过呢我们可能不会用修养这个词。那比如说我们在生活里面我们会说的这个人素质真高，这个人呢素质真低啊。这里我们讲的素质其实呢就是修养啊。也就是说呢一个人他呢通过长期的这样一种积累啊，从内到外散发出来的这样一种给我们的这样一种气质啊，让我们觉得哎他呢有一种修养，有一种涵养。那这个呢其实就是一种修养。那我们这里讲的基金职业道德修养呢其实呢跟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素质啊其实呢非常的相似，只不过呢它的范围呢更加具体，它不是说呢这个人有礼貌，这个人呢人品特别好啊，而是呢它具体表现为呢跟基金相关的啊这样一些道德。具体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含义啊，指的是呢基金从业人员通过呢主动自觉啊两个特征，一个呢是主动的，一个呢是自觉的，其实讲的都是一回事，都是主动啊。自我学习、自我改造、自我完善，强调呢还是自觉主动。将基金职业道德外在的这样一种职业行为规范内化为呢内在的这种职业道德的情感认知和信念，使自己呢形成良好的职业道德品质和达到一定的职业道德的境界。强调的是呢已经到了一定的境界了啊，不是呢被逼的去呢接受这样一种行为，而是呢大家自己呢已经认同了。基金职业道德修养的含义呢我们呢就说呢了解这个定义理解基本上也就够了。基金职业道德修养它的
方法，这个方法其实也就是它的途径。那首先呢，就是要正确的树立基金职业道德的观念。首先你得树立基金职业道德观念，你才能够呢去培养自己的基金职业道德。如果呢你都没有这样一个观念，自不可能去自己主动的去呢将外在的要求内化为自己的行为。那如果呢树立的这样一种基金职业道德观念它是不正确的，那这个时候呢，那你培养出来这个素质它呢也是不正确的，那就不属于我们这里讲到的基金职业道德修养了啊。第二个呢，就是呢要深刻的去领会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了。这里的核心呢还是在于呢基金职业道德规范，也就是咱们前面第二节讲的内容。那这里的道德规范呢，它是一种行为模式，也就是说呢基金职业道德修养呢，就是要把呢这些外在的这样一种规范性的要求，也就是规范的这些行为模式呢，内化为自己的一种日常生活，它的一种行为模式。也就是说呢，不需要别人要求，那自个儿上就会主动的去实施。那要想呢自觉的去遵守这些行为规范，那前提是你得了解这个规范，而且呢去领会这些规范它的要求。只有呢你领会了它的规范的要求，那这个时候呢你才能够自觉的去遵守。因此呢基金职业道德修养呢，它呢两块啊，一方面呢是要自我的去学习基金职业道德规范，还是呢要去学习了解，另外一方面呢要主动的接受呢基金职业道德教育，还是呢去学习和了解领会呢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第三个呢就是呢积极的参加基金职业道德实践了。这点呢理解起来一点都不难，咱们经常听到一句话说呢，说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那你学习的再好，那到底呢操作能力怎么样，那这个呢只有呢在实践中才能够检验。好，以上呢就是咱们第三节的内容了。那这节的内容呢就是两个学习的内容，具体呢包含了三个要理解的知识点，两个呢大纲没做要求的知识点。下面呢咱们来看一些例题啊。第一道题呢，他说不属于基金从业人员职业道德修养方法的是，这道题考察的呢就是道德修养的方法了。道德修养的方法呢就有仨，对吧？首先你得了解，或者说呢树立正确的基金职业道德的这种观念。第二个呢你得去领会和学习基金职业道德的规范。那第三个呢你要把它用到实践里面。看一下 A， 正确的树立呢基金职业道德的观念，这个呢是正确的。 B 呢积极的参加基金职业道德的实践也是正确的。 C 呢深刻的领会基金职业道德规范也是正确的。 D 呢接受所在机构的这种业务培训，业务培训呢它呢是跟专业能力呢相关的，不一定呢跟这个职业道德呢相关啊。所以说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呢是选择 D 了。好，以上呢就是咱们本章的全部的内容。在这一章里面呢，我们呢从浅到深，从道德到职业道德，再到呢基金职业道德，再到呢基金职业道德它的具体的要求啊，以及怎么样去培养和学习基金职业道德。那这块的内容呢虽然少，但是呢它在咱们考试里面占的比重呢，我们说呢还是不少的。而且呢它可以呢与基金的监管以及我们后面相关的业务规范呢结合起来进行考察。所以说这块的内容呢建议大家要重点的去学习和把握。好，我们今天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